他一直看着你。饿了吗？肚子饿了吗，妹妹？想吃东西。大头一看到人家温成拿着那个罐头，立马就卖萌撒娇。好，叫温成去喂你们，好不好？刚好温成叔叔来了，好不好？有罐罐就是爹啊！你看，大头在你脚下蹭来蹭去的。去啊！哎呀，大头太嗲了，大头。对，所以你说猫它有多喜欢我，根本就不。谁的手里有罐头，它就喜欢谁。谁的手里有罐头，它就喜欢谁。不能打架啊！娘娘要吃吗？娘娘，是谁打架？都还没开始呢。你们两个不要吵架啊！娘娘凶死了。鹿等一下，鹿好乖。6只猫已经在吃了，还有4只猫。乐乐待会儿要单独喂，然后牛牛也得自己吃。乐待会儿吃小枣啊，待会儿叫温成叔叔喂你。牛牛等一下，温成叔叔再给你做，马上就好了。可能还没吃饱。喂，你不能去抢他的。大头，不能抢牛牛的，你已经吃饱了。很犟的，你是哥哥呀？走，胖子很犟啊，胖子。我要是不扶他的话，他马上要去了。好了，你们几个洗盘子吧。熊熊，熊来熊。这是乐乐的罐头，吃不了的话给妞妞吃吧。感觉妞妞刚才没有吃过耶。妞妞想进来。哦，你让他进来。我也不能偷吃啾啾，先让啾啾吃了，啾啾吃完了，他吃不完再给你吃。好乖的，乐吃了，不吃的吗？乐乐，吃这个，吃冻干的。还没吃饱呀？小熊在吃，你看看就好了，不能抢它的啊。滚，还没吃饱，去吧，滚。
就是送给黄黄了啊。最大方了，蜗牛最大方了，不是送吃的，送玩具。哎，牛刚想表扬你啊，立马就看了。我们家猫真小气，我感觉。给黄黄吧。虽然圣诞节已经过了，但是我也是才收到的礼物。好的，肯定会很开心的，他特别喜欢这种猫。还有2个那个凤杆，待会儿你记得带。鹿爸爸，大方一点啊！这是给黄黄的礼物。恨不得去你包包检查你有没有偷他什么东西，小鱼干。好，不给他玩，收起来。换猫。小圆，我们家猫真小气。再逗一下你就拿不走了，它就不给你拿走了。要来检查包包了。我们家安检员开始出动了。你跟温成叔叔回去好不好？跟我走吧。你也太凶了你啊！可以走了吗？妞妞还在闻你的口袋，里面是不是装了猫？好啦，温成叔叔走啦。满载而归。要去送啊？要去送。舍不得他走啊？